块嘞，啊，500块两个客人买，这样买一包500块嘞，啊，就几家个上面来500个，来几家个请你来500来，你两个人给这个黄鱼500块，啊，那叫黄鱼，500块。来1000块，两个人给买到了，我把刚刚收收了，来1000块，没两个人。刚才没有买到鱼的，或者你要再买一盘的，来欢迎，来1000块了，是真的想收了。给你交费用的了，今天来1000块了，还敢收这？我嘛感觉收这，来1000块，有人要吃这盘无？1000块。啊！你大多遐拢有人啊吼？有拢有人啊！我感觉你今日回去贵算盘。无要紧啊，毋是捌几过啊。到，跟你阿爷。这是玻璃干啦。听到。哈哈。是玻璃干啦，玻璃干啦。无上得了钱，因当作你当作因作国王。哟。来1000块，没了钱没啊？冰蛋钱。还有要钱吗？没有要钱了，没有鱼了。没有冰块了啦。我爸哥上面吃白带啊。我说要给我要冰块。冰块派对500都，真正的好吃啊！白带中国做好吃啊，500。500不能买哦。是啊，400都。上面吃这盘开400，来300都，300块来，要料好的呢，300块白带。三百，来拿去，鱼给他们了，鱼给他们了，鱼给他们，本来来这边一个，快点，不能叫同胞来买哦。OK， 挡哦，抓。这盘300，没有人拿钱，要不要吃？我要吃货了，我吃了就很大哥，要不要？500块，只有你哦。来500块，妙丽。好了，那就休息了。没有那么便宜的东西。哦，你们先别放了。这里有2份，你会不会太多？400给我，400给我。弄落去，弄落去。来，全部弄落去。400。他可存2斤，伊阿个200多。他可他要吃，来100块起对来，100块。一斤哦。包多一包哦，大哥。对。还找800，还行。来，白带300块嘞。料。哪一个？一包。一包吗？谢谢。来300块白带，三个人给上面煎嘞。谁要煎鱼啊？谁要煎白带鱼？来300。二啊五，要煎白带，绝对真正的200块啊！好，200块来，不要好人啊，白带200块尔。有老师，我来感谢你，打针就好吃啊。最好两个人去。我这边会买。我买好啊。这边会买，要收啊400-300起价，我给你。我紧好，安尼我收来好。你要虾子吗？2盒500。一盒250片，没关系，给我。帅哥爱买生鸡，生鸡就爱买三片啊，买一片无够。我没有卖一盒的虾子，300、250卖了，哇，还得弄完哦，好，休息喽，好，谢谢大家，我不想哦，再累了。回几斤？三斤240给你，对，做好只哦。200。好，算啦，对啊，说不错。来，白带鱼200块，最后2位喽，你不我叫小姐给你客啊，小姐客靠好只。这种白带不要来，白带鱼200块，最后2盘了。我喜欢这种白带鱼，不要太厚。你夹回几根嘛？那个4条200真的好吃又便宜。炸一炸就很香。你吃到你就说，你就会知道我卖的是真的好吃的东西。干嘛？煎一煎啊，切片配饭，夹起头好吃。好，谢谢。来，下各位，来阿贵啊，辛苦啊，阿伯，明天见，好不好？5、4、3、2，宝宝进场，我来，谢谢。